感觉，感觉你就要习惯这一个游戏引擎吧，应该是这样。因为就是我觉得这一代甩枪变得没那么准，尤其是狙击枪。然后第二个急停也怪怪的，以前的急停在这里好像感觉，尤其是夜鹰感觉没有以前那么猛，我觉得了。而且他夜鹰会晃头啊，他夜鹰射的时候，他这个画面抖动的有点太怎么讲，太大吗？这么猛 ，CS:GO 还推荐新手玩吗？我觉得还可以吧。CS:GO 难在什么地方，你知道吗？难在观念、枪法那些，我觉得那个慢慢打，基本上熟悉了就会有的。CS:GO 难在观念，观念比较重要，意识跟观念吧。剩下我觉得还好，毕竟枪法你打 BOSS 对不对？练一下点射、走位那些的，那个都还行。多打很多这种东西，就是多打就会了。很简单呢、啊，哇哇，我不是专家哎、欸，但哇，我觉得玩起来应该是要懂得善用技能会比较强一点。像我这种不太会丢技能的人去玩哇，我就是靠那一把大枪枪而已。对技能没有什么概念。不用练弹点吗？我就跟你讲。就像 Mirage 好了啦， Mirage Rush A 就三颗弹，就三颗，你记不住吗？三颗随便记都记得住吧，就三颗而已，对不对啊？ B 点也就一颗，你就印个窗户，这样不就结束啦、啊，没啦、啊。大家最常丢就这几颗啊，你要再进阶丢，那再说嘛，那再练嘛，对不对？其他人就只要 A 点三颗弹，你只要随便会丢三个就够了吧，哪需要记太多？不是记不住也没差，记不住你他妈就别丢弹啊。你就把弹丢给队友啊！现在可以丢弹给队友了，那这样对新手来说又没差了。你再把你的枪练好，你走出去，队友帮你淹好，丢一颗闪出去，你一打五那就没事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把你的枪练好啊，就这么简单而已。对啊，反正缺弹，大家一定会跟你要弹的。现在还缺弹，可是有钱的话在 CS 买造型，相信我，别在网买造型。有钱的话 CS 多买点造型啊，你哪知道哪一次改版会涨价？而且通常 CS 造型都是涨价比较多，很少跌的，绩优股很多，不太会跌，除非有例外，就是 SG553 跟 AUG 那个就是例外，它那个版本突然改得太猛，一下子涨上去，可是又突然改回来的时候，那个价格烂到可悲，所以要买的话，买刀子或手套类的比较好，或者是 AK。那个那个 AWP 这种夜鹰这种会好一点。现在校园射击游戏几乎 Apex 跟瓦，对啊对啊，那个 Apex 跟瓦是好像瓦罗兰好像有校际杯吧？我记得我上次跟豹哥去那个树德不是树德正修的时候，他们好像有啊，好像有。他们我在找教练啊，那时候现在我不知道找到了没？为什么台湾人不喜欢 CS:GO？ 可能没技能，我只能说啦，台湾人真的比较喜欢玩有技能的游戏，这是真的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 OW2 会下去，这可能是全球的那个趋势吧。该下去，数到二的游戏就是该下去，所以 OW2 倒地应该算正常。但是以瓦罗兰跟 CS 来说，瓦应该好玩一点。这场有蛋堡，还有周杰伦，那我只能来一首。爱情来得太快，就像冷却不。你不会暴风雨来不及他，不要再想。现在开局不买伞，我买炸。有人买伞，有人买烟，我就把他烟炸开。现在就练习炸这个烟就好了。好像有高手。我操，这个人是用滚轮在开枪哦，靠北。这也太快了吧，他那个 take a knife。我每次都看成我有1000滴血，超级靠腰。
躲沙小垃圾。我每次都看成我有1000滴血、5000滴血，我想说，哇靠，你他妈的我是怎样 CSGO 僵尸模式哦？靠杯，5000滴、1000滴血是在干哦。差不多啦，我觉得基本上它的改动是可以慢慢习惯的。靠杯，我看一下有没有人有造型。好像也没有人有造型欸，干，这些人也没造型啊，妈的嘞，凭什么他们拿得到啊？剑种，科比。你们队友周董，我刚叫他不理我啊。我一路向北。我说你好累，已无法再爱上谁。他感觉不台湾人，他被对我闪到了。Simple 他妈是真的还假的啊？真的是 Simple 本人欸，见鬼了 ！HP one, HP one, HP. 我 the fuck？ 哈哈哈哈哈哈！火葬场欸。想躲啊，这个就是意识，你知道吗？你看到 A 小有一个人，可是你找不到最后一只，那他有可能就走上去了。这就是意识，意识很重要。所以我说，这游戏最难的就是意识，意识意识啦，哈哈。差一点叫要睡着，这是家居的坏处啊，容易叫要睡着。血量改奶真的不习惯，真的是不习惯。我每次看到说，我刚才摸1000多滴血是在靠腰。妈的，灾厄之杖还是僵尸模式，这么多滴血。一发，干，被队友打死。切，被队友偷了。